现在压力来到了王子一队。因为我们的队长其实他压力很大的，就是你能明白一个父亲要养一个家的感觉。他赚不到这些钱，我们都要饿肚子。我希望可以做一个能够让我的队员觉得有安全感的队长，并且觉得我跟着这个队长我有饭吃，为了这个去为他们争取一下。接球，接球！哇，好可怕！好可怕！现在比赛很激烈啊！哇！这个非常好，这个远距离的一个吊射啊！好，球来喽！还有吊球！哇！哇！那边我这边防守，没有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们队长才是最棒。今天他爆发了，他在泳池里驰骋。为了养家糊口，也是拼尽全力。死一自己人，敌我不分，六亲不认。这是一个可怕的生物。